A Chinese envoy on Wednesday rejected accusations by the United States, Britain and the European Union that China commits human rights abuses against its ethnic minorities. 中国新疆生活着维吾尔族、哈萨克族、汉族等56个民族，在各族人民共同努力下，新疆经济持续发展，社会和谐稳定，民生不断改善，文化空前繁荣，宗教和睦和顺，这是有目共睹的事实。令人遗憾的是，美国、英国等少数国家及欧盟代表罔顾事实，滥用联大一般性辩论和今天的会议，对中方进行无理指责，中方予以坚决反对、坚决拒绝。具有讽刺意味的是，美国、英国、欧盟等给其他国家罗列了种种莫须有的罪名，却不敢面对自身存在的问题。美国真正应该做的是正视屠杀印第安人的种族灭绝罪行，并追责赔偿，根除对包括亚裔在内少数族裔的系统性种族歧视，消除社会不公，让少数族裔自由呼吸、平等发展。我们呼吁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和少数群体特别报告员持续关注美国等国家侵犯少数群体权利的问题。我们敦促个别国家停止将人权问题政治化，停止搞双重标准，停止干涉别国内政，真正为改善自己国家的人权状况做点实事、好事。